那坡尾用电跑的。明天再自杯来。然后我自己也有泡。有啊。 OK。很美。要回廊下，要哦，不要，我要吃我在哪？哎，阿娇，你不是有拍很多火焰山的？我是在找啊，找给他看呢。我叫脸书，我没有丢脸书，我拿相片。好漂亮的。对，你不是也有拍？我拍的，我这个你不用懂。哎呀，讲这样不是一样？真的要有，我真的要我们问呢，要我们问呢。有那个海苔，还有饭团。哎呀，我还有一个饭团还没吃呢。回家你要看。还有饭团呢。我要搞出来。自己家追购。哎，管事他今天又跑上去了。谁？玉秀啊。又再去火焰山？不是啦，我知道他在山上做果树啦。采橘子啊。你说那个林先生他们了？还是玉秀他老婆嘛？他可能就在山上。19啊几的，他讲就看来呢。因为他在山上，还不如我们来爬山呢。没有，你去他山上你也可以爬山啊。对啊，不要待太多时间在那个里面，比较。不是啊，你可以去那旁边那个仙山古道，你们可以往上走啊，因为它种水果啊，我们现在正在开垦。可以的，可以。我开垦下回去，你们还有水果看。我这次采些那个小那个荆棘已经成熟了。前人种树，后人乘凉。好，你尽量种，你尽量去收成。对，我尽量去收成。他现在又种那个桑葚，很好吃哦，像毛毛虫。很甜哦，很好吃哦。叫鳖呢。桑葚啊。从前面来，我有时候会是买来。毛毛虫那种。他有种。他有种桑葚，我没有采来吃，很好吃。好，像毛毛虫。他现在有种好。哦，我那时候去还没看到。安怎做？开个热天哦，上天气。很漂亮。哦。真的是很好。我那时候刚好3个朋友跟着我去。还没有，你还会买呢。真讲会算的，很会讲。上次我老公就有跟了。哦。这个跟你们那个高雄那个什么？你说的那个。他讲过了。不是，他说的什么山？那个泥火山一样这样子啊？对，那个叫什么山？那个有什么啊？德芳景区啊，什么夜？月世界啦。啊，月世界。月世界啊。不一样，月世界是会飞的。它是类似水泥的颜色，尖的。土质不一样。对啊，类似，对，没错。外行的人看，是吧？我睡了，就睡了吧。你说斯坦那里就有看到？不是，这个是火焰山苗栗。哦，也在苗栗。苗栗的火焰山。而且它山上的山有很好哦，非常的。这个你们一定会喜欢啦，很好走。哎，比今天那个好走啦。是啊。它是原始路，没有这个楼梯，就是原始路。那个就好走。2个半小时，慢慢走。2个都你们会喜欢啦。你今天要爬那个不成问题的，还不错，人还蛮多的。那天出太阳，所以景色看起来很美，很美。早期会站的位置，去摸底空顶泡下来，还有看漂亮啊！再来看不一样的景色，对老师看一样的。对的，他坡你坡，我以为你是去高雄，我说你是去高雄，我以为他是是的，高雄平常是怎么可能？那要好几天去才有用。哦，上面有那个亚白呀，火焰山嘛，就是火焰山，应该讲火焰山嘛，不叫火焰山了。没有人讲火焰山的，人家会以为是焰，是火字旁的焰。才602而已。哦，600多。对啊，可是让你爬起来，你觉得还蛮过的，很顺。够了，够哎，那个在我们家1天玩是够。还
错了。像我们这个年纪那种可以帮。我是大哦，概2-3个小时。要证明一下可以哦。你要不抖哈，时间长还听不懂的可以很怕就是抖。对，这样经过好几个山哦，好几个山，还有啥？3头都在零线上啊。偶尔会有这个楼梯，石头叠的楼梯，那个偶尔它像小长城一样。小小的、短短的啦，它不是一直接着去，它是因为海边玩会久久的才有这种。上回我们去蓝屿才好玩，那个哦，蓝屿，真的蓝屿也很棒。人家说蓝屿很热啊，我们蓝屿人家没有去，今天到上海马上。对，人家说蓝屿。我来看，有没有在这上？我们蓝屿我们找到大啊，我这只手机有我们去有买蓝屿。大天使问他很漂亮，人家不可能说去。哎，去玩就要找他们夫妻就我就跟对了。你讲，爱戒掉毒哎咩？呀，人家说蓝屿不好还有玩，几双仔啊？已经休养了一年了。他说蓝屿很有好玩。毒啦。我们去那个金门也很好玩哈，其实大金小金哈，然后我们刚回来。我这个头格外很糟糕。常去玩了，玩了都忘了。我们那个欧先生他我们想一下，欧先生他们那个哈美式建筑欧错很漂亮哈。这个东西很漂亮。我放掉了。有。你要不是我这个年纪就差不多。我们去金门哦，所有什么塔，什么塔，对，容量没装不满，那么大。容量会让它宕机。金门那所有塔都走。金门和兰屿我比啊，兰屿就很充实，一直玩。金门也是走到每天那个人家欧先生说，哎，你们那也吓到，玩到每天晚上很晚才回来。那欧先生，你们特别需要那个民宿主人，你知道吗？年轻人，年轻人，你们很厉害的，每天都早出晚归。啊，对着毒啦，很好笑。对唔着毒，点样泡茶尔，你无叮当，无运动着了。可是我们现在不会像以前那像这种年纪也不是对吃很注重。我们是人加一个就好啊，多，加一百就好啊，免讲比较养生呐，只有吃一块而已。会比较养生，不想会把自己撑太饱，不舒服。我觉得金门也很喜欢啊，大金小金。我想那个几月去的？ 10月、10月哦，我看节前找过头，奇怪怎么没找到？有看到了。去看他那个，在那个欧先生他们家那个那个他们家，你们去住朋友家呀？欧先生是民宿哦，他们的民宿楼上就这么漂亮哦，你懂吗？这个是带我们出去，这个是带我们出去。我等一下，我找他们民宿。他们的民宿3包。啊，我这个。然后我们去那个欧处沙滩哈，那个真的很漂亮，跟台湾沙滩完全不一样，很漂亮。10月份的这个才是，这是他们楼上，当然那个是出去玩的，这是他们楼上啊，就是他们的政府，就是他们的算总督府啊，对，就是帮他们整理他们的沟渠，沟渠啊怕10年啊20年，30年，30年，政府帮他留着观光用，让他们，让他用迄个以色列那个高处买进来，政府你袂使改改，就是你会使改，安尼啦。不能卖，不能买卖，就留着3年，他们感谢你的茶，谢谢。整房子都弄得很好，而且还要保持，政府还是出钱来让人家来修。参观，他还可以经营他们的事业，就是卖什么咖啡，那会使，那高处就卖个对，几工。你说这很聪明，这样很好。是啊，就不能卖。有人买来我们住的袂使改。地方，怎么样？哎，它中间有个天井哈。对，我来打亮一点。有。哦，已经最亮了，已经最亮了。这是外观，整个足清，因为足快啊，高处安尼。
啊，较早人拢足有钱，才有迄个股市。我若跟行就都唔对，是老板，他有迄个奇奇怪怪的，有的要是老板，欧先生的，欧先生的。对啊，出头了，来讲解给我们听。他还跟我们做导览讲解这个给我们听。这个是老板，很年轻，好像比我们的还年轻哦。哦，对哈。他是第几代了？你看因两阿某，伊甲饲只早顿吼，这两个，哎呦，这撒恩爱你看。然后他老板很好玩的，我们每天早上我们出门哦，他就从那个门口那个准备很多糖果啊，当地的只要是金门全部我的当地的。早顿啦，伊拢甲你传好好。哦，每天都不一样哦，他用金门的。安尼去听过1-2天的那个他们的生活哈，我们不是好几天4天吧。怎么放那么多天？因为我们我中间有请假2天，中间请假2天，然后我们又拨奖金去，本来要到那个什么他妹规划的啦。哦，我们就住前半部3间房子，啊，他们主人住后半部，是隔开。就是房子中间有个田江嘛，田子，然后他早上他是每天给我们半部一样的，就是金门当地的。是啊。就感觉很幸福，人拢甲你传电电，哦，食饱，后，屁股拍拍都胜利不是，了。不是，重点它不是像人家大鱼大肉，它不是，它是纯粹都是每天早上当地的物件啦，哎，当地的特色，而且他们找那个非常有名、很好吃的，特别去我老板。哎呦，听得好羡慕啊！就是你问他每天吃的不一样，哎，你不是有剖早餐吗？我没剖啦，但是你妹剖啦，我没剖啦。他把它弄成一个。我很久没剖脸书了。不是的，他有照相照起来。早餐啦，我要找啦，因为太多相片太多了，要慢慢看。我前几天手机通通跑掉，然后故障，那些群主都没有。哦，你看在你的对，猪哈。对啊。早餐有一个是这个啦，油条，它的烧饼油条很特别，跟我们台湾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其实我跟你讲了哈，我们是在那边讲了哈，因为是你妹规划嘛，我嫂子讲的烧饼油条是不是这种？她说她的油条是很厚的那一种，很厚的，不是像她给我们吃的是有一点厚啊。他跟我讲，因为我没吃到，所以我不知道。有啦，只是我们没有去的，就不要特别再去讲这一块了。我只是现在聊给你听啦。如果还有机会再去的话，就是再去找他讲。没有，我没说，我们还会再去。那时候我去的时候还会再去，还会再去，就是要去那个有没有金夏？哦，还要再去。对，就是我们不是不要住厦门太贵，消费。那个老板说贵就这样。现在嘛看买了，哎，低啊，低啊，严重。顺便去厦门啊，那个猪太严重，不要。会了，就是说会以后比较好的人会再去嘛。他说那个真的很对啊，就当天坐去就当天回来去厦门逛一逛啊。鼓浪屿比较有名的。对，要去鼓浪屿的啦。本来那时候想差一天就冲过去啦。对啊，我想说什么没有顺便去。有做好啊，就下赛给就好啊。还没好，我们去的时候还正在做。哦，那下次去就好了。差不多去就好啊，再下给就好啊。这边的摩西分海。那是快大桥赶快的。这边淹的就是过不了。是南天。进公园那天好天气。以前也有退潮的时间。那要算潮汐。走过去就是建功屿，就像摩西分海有没有？澎湖的啊，也是这样走过去，只是它比较短，很快就到。摩西分海是比较长。他们是金门的摩西分海。哎，我们也老扣扣嘛，就厉害，调到外头。我哪有老？我无是恁老。安尼就对啊。我11岁尔。安尼就对啊。40嫁银行。40。现在这人出来拢10几岁了下来。帅哥，不要给我们这些。40嫁银行，出来是少年的10几岁呢。你讲伊30嫁银行，出来就拉到 baby 咧，对吧？好笑，真的啊，人就是要这样子。这没啦。出来就是要不要想我几岁，我就是玩。心态要年轻的。对，心态很重要。你觉得你老了，你真的是慢慢就老了。你年轻，你就是还是很年轻。你生个80岁啊，个就算。
没有啊，我那天去不是拿行李一放下来，我就开始又换过行李箱。我儿子女儿说：“你刚回来，你又要？”我说：“对啊。”他说：“不然呢？”不然呢？他说：“你们刚他进门，比你那小孩都还要会玩。还会跑我们两个去玩嘛，回来行李一放，回来卡到送出去。回来又东西又换过衣服。